小故事屋，烤面包。超级厨师糊弄猪闪亮登场！是超级贪吃鬼才对吧？才不是呢！等我做个大面包，让你知道我的厉害。做面包，嘿，听上去很有意思，我也来。好，快进来，我去给你开门。叮当狗，快进来！嘘，呼噜猪，我们小点声，不要打扰你妈妈和客人聊天。好，嘘，快走。好呢，现在是见证奇迹的时刻呢。超级面包制作第一步，和面。好，我们开始。先放入面粉，我来加水。诶，我怎么觉得我们和的不是面，而是面汤啊？我想可能是我们的水放多呢。那咱们该放多少水呢？那个，书上好像没有写。什么呀？原来你这个超级厨师是现学现卖啊！有呢，去问问妈妈好不好？不好不好，为什么呀？现在问不礼貌，妈妈和客人在聊天，宝宝不能去打扰。这倒是，你说的对，让我再想想。有的，不就是水放多了吗？我们再放点面粉不就得呢？怎么样？我聪明吧？嘿嘿嘿。倒点面粉，来点水，再倒点面粉，我再倒水。就这样，面和硬了就加水，水加多了把面倒，面团堆得比山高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你们不会，为什么不来问问我？阿姨，对不起，是我不让呼噜猪去找您的。您和客人在聊天，宝宝不能去打扰。哦，是这样啊。叮当狗真是懂礼貌。不过下一次你们再遇到不会的事，一定要等大人来哦。妈妈，你不生气呢？不啦，只不过这个大面山怕是能做一车超级大面包，10天半月也吃不掉。呼噜猪，你不是很爱吃面包吗？以后每天我们都吃它吧。小朋友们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啦。如果你喜欢红袋鼠的故事，可以请爸爸妈妈帮忙点一下右上角订阅小故事屋，这样就能第一时间听到新故事啦。